我们就请这石医师来告诉大家，这个射护腺的保养的话，要多吃什么，少吃什么？基本上。当然我们平常多吃还是吃一些比较健康的自然的一些东西、食品，那越清淡越平和是越好的哦，要清淡一点、对，像这个太油的哈、其实像这两个、一个是辛辣的，一个是过油，一个是麻辣锅，对不对？对，像这比较过油的哈，食物只要经过消化之后会大量产生热能，其实对肿大任何肿都不太适合、特别是因为发炎的肿都不适合，是，所以食物界肿大都不太适合、那像这种麻辣火锅这种汤底的辣得太刺激，这种辛辣的刺激是更直接来的、它不用经过消化，它还不要消化它就已经产生了刺激了，是是是，所以是那这边还有炸鸡跟这个蛋糕，其实这一类都是同样高热量的食品、都少吃，所以我们应该多吃的就是比较清淡，像那些蔬菜是不错、蔬菜哈，对对对，然后这个咖喱要多吃吗、它有姜黄素、对，它有抗肿瘤、抗癌、抗自由基的功效，所以姜黄素基本上我们可以多吃咖喱，当然中药有一个姜黄，它本身就有这个东这个功效，所以多吃咖喱对于这个射护腺肥大是有一些好处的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再来看到这个南瓜子哦，南瓜子是不是也有效果？对，其实哈、不只有南瓜子，中药很多籽类的其实都对射护腺跟睾丸性功能都是有一些帮助的。瓜子呢？瓜子也可以啦，还有一个很特别的荔枝子。荔枝子，荔枝子怎么吃啊？荔枝本身哈，它的荔枝肉，我们都吃掉嘛。那把壳丢掉，把籽丢掉。其实壳我们在坐月子的时候，那个荔枝壳哈，可以有的女孩子坐月子不能喝水，怕太寒，怕水肿，可以用荔枝壳代替。那男孩子如果要预防射护腺这个问题，当然除了南瓜子之外，我们荔枝籽哈把它留下来，把它晒干，把它捶碎，可以泡茶。泡茶喝，对，不一定要煮，叫泡茶喝就可以了。不一定，对对，但单喝也可以，也可以，但是要先晒干。所以那个荔枝籽，对，要不一定要留着，对不对？那以硒来讲，它有很多维生素嘛，像硒这一类的，对。所以南瓜子也是很有效的，对不对？有效有效。那再来看看就是茄红素咯，番茄哈、还有这个维他命 C， 奇异果是不是都有帮助？对，这就是我们讲的清淡又天然的，像茄红素本身，当然它有抗氧化的功能嘛。那不过它最好是煮过，特别是因为要把它的细胞壁把它破坏掉，茄红素才出来。还有就是，当然有炒过的或者加工过的这个茄红素的效果。对，有一阵子那个番茄是卖的超好的，就是因为射护腺肥大的问题。但是最好是煮过、炒过是更好。直接吃可能效果没那么好了，可能直接吃效果打果汁啊，是打果汁用高速的果汁机去打。把它细胞一打破，那个茄红素会出来，要不然就是要炒过番茄炒蛋，这个效果会比你生吃还好。Double 哈，好，那洪医师，像现在网络上也有人在讲说，吃太多维他命 E 跟这个鱼油的话，好像也对射护腺不太好。是，我也有看过这则新闻啊。不过就是像维他命 E 主要就是抗氧化的作用，理论上应该是大部分的研究报告都是对人体比较有益啊。这种少数，它可能只是少数零星的，它的调查或者它研究发现，所以没有具体的。对了，我觉得应该还要多一点的这种病人数来，好，这比较准确。好，那另外就是女性瘙痒的问题的话，很多人是说女孩子好像每个礼拜要多喝这个蔓越莓汁，说是可以改善阴道的瘙痒，是这样子吗？其实蔓越莓是针对这个尿道发炎，所以跟阴道是没有关系的。因为尿道跟阴道炎，其实当然很多女性朋友常因为这个阴道跟尿道口很近，所以其实互相的感染，但是他们的细菌完全不同。阴道发炎是我刚刚讲的是霉菌多，那个尿道发炎不是比较是大肠杆菌，所以吃蔓越莓是预防这个大肠杆菌附着在这个尿道的黏膜上，尿道的内壁比较不容易发炎。所以如果是要预防这个阴道发炎，我们要吃的是活性的乳酸菌。活性的乳酸菌，对，比如说像优酪乳这些吗？对，但是要无糖的优酪乳。无糖的，对。对，那其实主要就是因为阴道的环境刚刚是酸性，是因为靠的是乳酸杆菌分泌的乳酸，让这个阴道是偏酸性，所以你要维持这个乳酸杆菌在阴道的数量，它的平衡才可以预防阴道的发炎，所以不是吃蔓越莓，所以不要吃错哈。那最后我们的这个施医师要告诉大家，对不对？如果说阴道有这个瘙痒的问题的话，是不是可以用坐浴的？对，如果我们发现，特别是在夏天的时候，我们阴道分泌物那个白带是属于比较偏黄的，甚至你会瘙痒，甚至有一点会疼痛的时候，对，要怎么办？那我们其实中药有两项中药是不错的，一个是土茯苓，一个是蒲公英，我们大概都准备一两。把它煮成开水，是好，煮过之后滤过渣，
好，那拿准备一个大脸盆，嗯，好，那当然我们不要热热的嘛，对，我们倒过倒进来之后加一点冷开水，对，我们就坐在那里面坐着浸，好，屁股坐下去浸，大概每天那浸10分钟，有的比较轻症的哈，大概3天就好了，应该就很快就好了，可以用坐浴的方式。